忘了。这看哪门动画片啊？看连续剧。哎别动我！别动！小张，别动我！今儿这菜做的可有点咸啊！不用不用，停！大哥，爸的鸡腿一人吃，你能不咸吗？你一礼拜才煎一回荤腥。哎哎哎，动吃些，动吃些！行，看动吃些。哎，咱爸今儿怎么回事啊？怎么了？从单位一回来就打蔫儿，饭也没吃，到楼底下溜达去了。这大冷的天的，可能是添什么新事儿了。哎，是不是今儿跟单位巧遇哪位中年丧偶的女同志？还不着调吗？咱妈可去世两年多了，咱爸论条件、论身体啊，要为这事儿烦恼，那还不要多正常有多正常？咱爸这岁数，不至于。爱情不分老少，人生没有单行道。哎，这孩子哪学那么些乱七八糟的呀？快吃过。关门，还不都是你们招的？咱爸上了一天班，累了，下去散散步，啊，你们就说咱爸这个要给咱找一后妈，这哪跟哪儿？小姑，这大人为什么都愿意上班啊？也不是每个大人都愿意上班，比如说，你二叔，他在家闲了三年，他都不着急。谁闲着了？我多忙啊！我现在挂着俩单位，在三个公司任副总经理，我比谁都忙。呸！你忙？咱爸他们单位好几次都想把爸的办公桌从局长办公室给请出去了。不是，我说你爸也是，啊，反正也退了，哀家享两天清福不好吗？还每礼拜上单位去顾问两回，顾什么问呢？弄得人家还得车接车送，给国家省点汽油，好不好？老同志嘛，工作需要嘛。算了吧，你啊，你爸呀，纯属老糊涂了。还不光是老，那是他们别人。我看我爸是越老越明白。根本不可能。那是绝对没错，我就同意二哥这观点。我就反对你们。谁反对你们，我就反对谁。哎，你们今儿都怎么了？你们平常不是老说咱爸？没有，根本没有。何冰，你在背后不总也说咱爸是个明白人吗？就是、啊，我那是哄着他玩儿。爷爷怎么了？爷爷有缺点就不许人说呀。可不吗？有缺点你说，没缺点你说什么呀？不是我批评你们啊，这背后爱议论老人这毛病，你们该改。